我们来看看这个口罩的真伪，剪开看看里面真的是有三层。下面呢，我们来做它的防水试验，看它漏不漏水，来证明它的真伪。如果是真的，如果是真的，它不会漏水；如果是假的，反之，这是假的。对。啊、哎呀，我倒。这个东西，倒水。倒满。来，我们来做倒水实验、渗水实验。好 ，OK，OK，OK， 看吧。漏水效果，不漏水。这样都早就漏下来一手嘛，不渗水。这口罩果然还是真的，戴出茧子。但是不一定是医用口罩。这个口罩是我姑姑之前花5块钱买的，20个还是10个，超级便宜，在当时口罩还没有涨价的时候买的。我都说是假的，事实上还可能是真的。我们都以为这个是质量不好的口罩，结果因为当时买的太便宜，我们以为它质量不好，结果它居然是个真口罩，就基本上完全不漏水。OK， game over。